被国民主党党代表通过新党纲，党纲草稿表明支持香港自治，并且删除奉行一中政策嘅字眼。新党纲草稿话：北京打压香港自治，民主党支持港人嘅民主权利，将全面履行香港人权与民主法案，包括制裁损害香港自治嘅官员、企业、人士以及金融机构。 喺涉及台湾嘅部分，对比上个月底嘅草稿以及4年前嘅党纲，少咗原有一中政策嘅字眼，即系保留承诺遵守台湾关系法，继续支持以符合台湾人民期望及最大利益嘅和平方案解决两岸问题。民主党党代表喺星期二晚通过新党纲，未正式公布新版本。